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随着春季的到来，万物复苏，但这个季节也是流感的高发期，很多人都感染病毒，出现咳嗽的症状，不仅令人感到身体不适，影响日常生活和睡眠质量。对中老年朋友来说，春季干燥容易引发或加重呼吸系统疾病。中医认为，春季属木，肝气旺盛，若肝气过旺，会影响到肺部，导致体内津液不足，引起咳嗽、嗓子干、痰少而黏等症状。中医治疗咳嗽讲究辨证施治，润肺止咳是方法。通过饮食达到润肺止咳，不仅能缓解症状，还能调养身体，增强体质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一款春季养生汤，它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效果，非常适合春天干燥时节食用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柠檬。第一，柠檬可以化痰止咳，柠檬泡水喝可以使人体吸收一定量的抗炎成分，它能消除人体气管内的炎症，扩张气管，加速痰的稀释和排出。当平时表现出咳嗽、痰多、哮喘、咽喉痛等不良症状的时候，直接饮用柠檬泡水可以缓解症状。2. 预防感冒，在流感高发季节，饮用柠檬浸泡水可以有效预防感冒的发生。因为柠檬浸泡水可以为人体补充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它有超强的抗菌和抗病毒能力，还能增强人体免疫力。人体吸收这种物质后，可以抑制流感病毒对人体的损害。第3，尿排毒，柠檬具有利尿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排出体内废物和毒素，有助于清洁肾脏。第4，保持皮肤健康。柠檬中的维生素 C 有助于胶原蛋白的生成，有助于维持皮肤弹性，减少皱纹形成。第5，提供抗氧化物质，柠檬富含抗氧化物质，可以中和自由基，减少细胞损伤和炎症反应。第6，辅助减肥，柠檬中的柠檬酸可以促进脂肪代谢，帮助减去多余的脂肪。7，可以补充维生素 C， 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可帮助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血管弹性和修护组织。第8，帮助消化，柠檬中的柠檬酸有助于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促进食物消化。柠檬还有助于减少胃酸产生，缓解胃酸过多引起的不适。第9，利尿排毒，柠檬具有利尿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排出体内废物和毒素，有助于清洁肾脏。第10，预防心梗，平时用柠檬泡水喝，还可以防止心肌梗塞产生。由于柠檬汁进入到身体之后，可以提升身体钙离子的活动，能推动血液流动性，避免血液凝固，对保持心脑血管并身心健康有巨大的益处。常常用它泡水喝，还可以提升心肺功能，从根本原因上避免心肌梗塞产生。柠檬清洗干净，切成片，然后把柠檬籽去掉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清热解毒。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是有一定的毒性，但同时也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能够清除体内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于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罗汉果还具有利尿通便的功效，可以增加尿液排出量，促进体内废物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情况，同时还能够缓解便秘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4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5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和血糖的功能，对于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总的来说，罗汉果是具有清热解毒、抗菌、利尿通便、抗氧化、降血脂、降血糖等多种功效和作用。洗干净的罗汉果把它掰碎，掰碎好的罗汉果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3克左右的干菊花，
菊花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一种中草药，具有广泛的应用价值。一般来讲，主要是用来泡茶，特别是上班族经常在办公室用它煮茶食用，可以缓解眼睛疲劳。具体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清热解毒。菊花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的热毒，对于感冒、喉咙肿痛、口腔溃疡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二，解湿利水。菊花具有利尿消肿的功能，可以促进体内多余的水分排泄，适用于湿热内、温型的水肿、尿频等症状。第三，安神助眠。菊花具有安抚神经、舒缓情绪的效果，可以帮助人们减轻失眠、焦虑等问题，促进睡眠质量。第四，抗菌消炎。菊花中所含的有效成分具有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可以缓解胃肠炎、肠胃溃疡等疾病的症状。第五，减轻眼睛干涩。中医学将菊花茶作为减轻眼睛干痒的妙品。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菊花味甘寒性，具备散风寒、风热、平肝清目之作用。现代科学也觉得菊花中带有的维 A 能够减轻用眼过多造成的疲惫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陈皮。陈皮是一种很常见的中药，不仅药用价值高，食疗效果也很明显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。陈皮具有健脾开胃的作用，它可以帮助消化系统正常运作，加食欲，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提高食物的消化吸收能力。第二，陈皮还可以祛痰止咳，它含有丰富的挥发油和芳香类物质，可以舒张支气管、平喘止咳，对于感冒引起的咳嗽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陈皮还具有理气消食的功效，它可以舒缓胃肠道的紧张情绪，促进气血流通，缓解腹胀、恶心、呕吐，帮助消化系统恢复正常。第四，陈皮还具有疏肝解郁的作用，它可以调节情绪，缓解焦虑和抑郁，减少情绪波动，改善睡眠，有助于维护心理健康。第五，陈皮具有促进消化的功效，陈皮含有挥发油、陈皮带等特有成分，对于胃肠道有轻微刺激性，可以加速消化液分泌，排出肠管内积气，提高食欲。处理好的陈皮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一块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就可以。如果你也是咳嗽而且有痰，不妨试一下。完之后喉咙立马舒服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